传奇品质，百年章誉。1892年，马来西亚著名华侨张弼士先生以其惊人远见卓识，在中国烟台投资创办了张裕酿酒公司。张裕的葡萄美酒能够飘远着中华大地，这成就是多年来历经过无数前辈们的艰苦奋斗而得来的成果。如今张裕已建立拥有124个葡萄品种、24万余株葡萄树的张裕葡萄园，并拥有一座亚洲第一地下大酒窖。张裕常年来视产品质量为企业生命，对整个生产过程进行严格的检验，以确保最终产品的质量。此外，还从法国、意大利等世界著名酿酒国家引进了最新的设备与技术，使得张裕的产品具备了卓越的品质。1975年，张裕与海鸥携手合作，首次引进张裕的灵芝酒，并开创了国人喝中酒的习惯。经过了20多年的努力，灵芝酒已成为我国无人不晓的保健饮品。如今，张裕与海鸥再次全力推荐享誉国际的张裕干红葡萄酒一系列的产品。中国烟台优良的葡萄品种，配合法国超群的技术，使到打着中国人的浓情、法国人的浪漫口号的张裕干红葡萄酒，成为最完美的绝配。作为张裕在马来西亚最忠诚的伙伴，海鸥必尽全力使到张裕干红葡萄酒像灵芝酒一样，成为马来西亚家喻户晓的佳酿美酒。有句话，狂风暴雨都不怕，揸车直到门口，佢就是六福大酒家。不论行情点变化，六福永远大众化，场面好又卡啦，菜式靓，价钱就大家。人生喜事，收工请饮，想去边间任你拣。电话29156666，618566666。